凡，说出华晨宇的三首歌。什么？一个正经的问题。三、二、一，时间到。三首歌，一首都说不出来呀、啊。这么多季了，你好歹听一首啊。我都能说出两首。花花的每一首我几乎都会唱。来来来，唱。但是我记不住名字，是真的。好，来，为了表示我的歉意，做哥哥的不对，我就想找那一桶有水的桶。没有，抱歉。抱歉，杨幂，刚刚那个是一个非常好的角度，可以继续。角度不错啊，请你回答出花花的三首歌曲的名字。国王和乞丐，我好想爱这个世界，那个斗牛。正确。看看，我就考考他，我顺便了解他一下。我先说，你再重复一遍那三首歌。我再找一个桶。我来个 yellow。 哦、oh, yellow yellow 哈哈，给美的。你问你问你问，说出三部关晓彤演过的戏。五、四、三、小彤的每一部戏，哥哥都看过。我可我独独记不住戏的名字。你选一个吧。我不要去拼，你就来这个吧。我是 red， red。恭喜秘密获胜。哇、哦、好冷啊。这个问题真的太伤害王牌家族内部感情了。我们没有情感了，我们两个已经。哎，你怎么连花花的歌都没听过，真是奇怪、啊、花花，你们给自己写歌以后整一点好记的名。斗牛还不好记啊，国王与乞丐还不好记啊。你再说一个，你再说一个。过烟火里的尘埃，当着你的那那那的花朵，啦啦啦啦啦！我哪个歌我不会？斗牛，你来。你斗我就会牛。下一轮是花花对郭晶。